第三十四题，如序中取丙丁戊己四次实验结果做关系图，下列何者正确？我们看到我们的丙丁戊己，它的温度是保持不变的，而改变的是浓度，所以它要探讨的是浓度跟反应速率的关系，所以我们的坐标轴的纵坐标都不会是温度，所以选项 A 跟选项 B 呢都是错的。再来，我们看到我们的实验数据，我们的浓度越来越大的时候，我们的时间呢却越来越小啊，越来越小，所以呢浓度越大，所需的时间越短，反应速率就会越快，所以看到图形当中选项 C 呢才是我们的浓度越大的时候反应所需的时间越短。因此34题问我们说下列何者正确，我们答案选的是 C。